Omicron 来势汹汹，也让近期儿童急诊爆量。以林口长庚医院为例，五月份开始，急诊儿童来诊数从一天的50人暴增到了200人，而其中需要急救复苏的一级减伤就占了20%。而值得关注的是，在全台湾14例儿童重症案当中，目前已经有4人并发脑炎死亡。这个现象呢，让家长们非常的担心。专家纷纷呼吁政府赶快规划6个月到5岁的小朋友施打疫苗。对于外界质疑指挥中心应对儿童重症反应慢半拍，指挥官陈忠也解释，其实一开始有注意到儿童脑炎的情况，只是没有想到案例会相对的多。家长带着小朋友在急诊室外等候， Omicron 来势汹汹，被医界评为儿童的大魔王，也让近期儿童急诊爆量。以林口长庚医院为例，儿童急诊一天来诊数原本约40-50人，五月开始暴增到200人，其中一级减伤就占了20%，简直就是5个里面就一个就是要马上看的情形，要2到3个就是这个严重的哮吼的病例有插管。那另外就是急性的脑炎。截至24号，国内儿童染疫有14人重症，年龄介在8个月到10岁大，其中并发脑炎已经有4人死亡。针对脑炎的病程，有专家把 Omicron 拿来和1998年曾在国内大流行的肠病毒71型相比，肠病毒从前驱症状到转为重症约有8到24小时的空窗期，让医疗可介入抢救。但目前 Omicron 案例几乎都是在发病当天或隔天就猛爆性出现。家长应该尽快带小朋友去施打疫苗，政府也应及早规划6个月到5岁这个更小的儿童的 COVID-19 的疫苗施打。对儿童的脑炎这样子的开始就这些相关的情况一开始我们虽然有注意到，但没有想到说会相对的 case 比较多。指挥中心坦言，没想到个案相对多，但会听取专家建议，未来将抽血检查排入重症酮检验流程，或开放磁振造影 MRI， 让医师可以掌握儿童病况。近日在公布脑炎酮的处置指引，这也让指挥中心被外界质疑应变慢半拍，一句没想到家长听来格外刺耳。记者综合报道。